今天怎么了？怎么看起来闷闷不乐的？我下岗了。下岗？哎，岗有什么好不开心的？哎，岗有好吃好玩的东西可多了，像台南啊，就是美食之都，包你三天三夜都吃不完哦。好，拜托，大陆说的下岗就是失业。大陆的下岗还真是让人难过，不过你去台湾的哎岗玩玩，心情可能就会好一点哦。